的，谢谢师长，谢谢师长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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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，该进来的都进来，在意的都进来，来来来，该进来的都进来，来李长你们进来。大哥，我们拖一下好不好？你稍微退快一点就好了。对对对，大哥，大哥退下一点，他会跟亚他姐弟弟你再停止就好了。我们稍微退快一点，我们这样可以接。对对，我们知道，这样对对对，好，我们稍微退，小心了。对，那你那个，你头头先让他别打。稍微让一下哈，给记者拍哈。对，可以。刚开始其实还蛮辛苦的，然后后来来的好朋友多了以后，就发现说，哎，很多的局面开始改变。再次感谢市长在自强最需要的时候来帮助我。对，我非常高兴今天来到台北市大安区，帮我们罗志强，准立委来打气加油。那看到整个中华民国的发展，大环境、中环境跟小环境都需要罗志强。大环境就知道在所有。这个地缘政治的博弈之中，台湾事实上未来是非常压力大的。在这个情况之下，我们需要一个优质的立法委员来面对国政，处理国政，甚至来引领国政。立法委员不光是监督行政院，事实上很多地方可以引领的国政的方向。罗志强绝对会是一个称职的立委。从中环境来看，台北就是台湾，台湾就是台北，台北市是全台湾最重要、最亮的一张名片。有一个优质的立法委员，能够帮整个台北市所有的市民
朋友们来争取福利，大力建设，对台北市民来说是非常重要。罗志强担任这样子一个角色，作为台北市的一个权力跟福利的争取者，一定能够胜任的非常成功。第三，小环境，大安区是台北市最重要的文教区，居民素质非常的高，我们能够支持一个自己的立法委员，智勇双全，勇敢坚毅，我相信罗志强一定能够让大安区的所有父老兄弟姐妹觉得满意，也为他来拉票，为他来帮助。罗志强从大环境、中环境、小环境来看，都会是一位最棒的立法委员，要拜托大家全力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想问一下，就是说，我今天最重要，在我心中就是罗志强，好吧？谢谢啊。那你怎么看？我觉得我到了道歉的时间吗？脸书会写是吗？郑文明里长，赵理事长，赵理事长上来啊！
真的非常感谢哈。今天我们一方面是要借由这个我们在新农里办的母亲节活动，向天下的妈妈说一声我爱你。另外一方面，当然也是要感谢韩国瑜市长哈，真的是有情有义，情义相挺。